大家好，我是笑天猫。今天是中秋节，现在我一早就来到了这个十方的银华大峡谷，据说里面的风景是相当的漂亮。现在我就从这里走下去，看一下这个银华大峡谷的美景。现在我来到了银华大峡谷的最上面。接着，我将沿着这个峡谷顺流而下，一直到峡谷的最下面。从上面下来之后，才发觉这个石头非常的大，而这边这坨石头更大，一坨石头就是一座山。这两坨石头在中间形成了一个门。下来之后，这下面就是相对平坦的几个湖。这里面这个水还是非常清澈的，可以说是清澈见底。由于现在是枯水期，所以说这里面就不是那么漂亮。在对面还有一个舞台，可能到时候会挂上什么 LED 屏之类的，放一些灯光秀啊。它那个中间那个是不是一个火盆？很像一个火盆。再点一堆火的话，水与火的相融，简直是非常漂亮的。现在我在沿着这个公路往下面走。从上面走下来之后，就是几个大的水池。这里面的水资源相当丰富，这些应该叫做山泉水吧。这个位置这么上去，原来应该是发生过泥石流滑坡。换个位置还有那么多泥石流滑坡留下的土，然后这下面是一个污水处理装备，但是好像没有启用。哦，这下面就到头了。后面这里有一个大的泥石流滑坡点，然后下面这个沟沟就一直往下走了。本次十方银华大峡谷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我是笑天猫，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